飞黄腾达，还是得当官。哎，为人不当差，当差不自在。我宁愿卖私盐。结拜手足，同生共死。快，把船靠过去。利益当前，兄弟决裂。一共有多少盐？看过了没有？查过了，一共560包。账簿上正式上税的只有160包，其余的私盐一律充公。 巾帼英雄义薄云天，回去告诉徐老虎和白巧珠，没收的400包私盐到缉私营交罚款。别说我不给面子，我绝不会让三哥为难的。我们俩束手被擒，叫弟兄们喝西北风去啊！最后关头，最后一着，光棍犯法，自绑自杀。把白无嫂交给你，怎么样呢？你去投案，叫我的脸往哪搁？白无嫂到底能不能保全性命？ 难啊！徐老虎与白寡妇。